Hello，欢迎大家来到魔方改造秘密教室啊，我是 Jungle 啊，今天是第一次拍摄，之前很早就想要拍摄类似这样的系列，但是之前工作很忙，我一直没有做这样子的事情。其实早上已经拍过了一次，可是后来发现不知道什么时候按到了 slow motion 了，只好现在重新再来拍摄一次。OK 我这次的企划原则上大概会分成两个主轴哦，一个主轴是改词的部分，另外一个主轴是 UV coating。那一开始我们如果要做这两方面的工作的话，必须还是需要知道一些基础的知识。那第一个还是要了解一下各项的一个工具，在第一集里面主要还是要告诉各位改词方面所需要一些必要，有些当然不一定是必要的工具，我们可能就不见得会提到，有时候会是帮助你比较容易组装高阶的这个魔方的，那后续我们在实作的时候可能会提到。好，那我们话不多说哦。对，另外还会提到说，在我们这个系列里面，原则上是一镜到底啊，一刀不剪，原则上是这个样子。好，在这里面我们会先提到的，一定改词嘛，改词一个最重要的东西就是磁铁。所以我们在这个磁铁的方面，我们可以看到的就是这边，在这边我会先建议各位可能会类似买像这样子一个盒子，这个东西像很多的什么饰品店啊、五金店啊，都会有这些东西所以各位其实可以去买，可以放弹簧啊，或是放其他很多东西都很方便所以我们在讲到这个的时候，我们可以知道的说，我们可以了解这个磁铁大致上如果我改磁铁大概只有改2阶到7阶啦，所以我们磁铁的 size， 我们从 size 先来讲，大概是从2乘某个数字到顶多到4乘某个数字，2、3、4。那这个前面那个2呢，就是指它的直径所以你会看到这个是最小的，这是2打开给各位看一下，这个是直径直径最小的，这是2，然后再来你看到的这边这个是3这个是33当然自然就比2这指它的直径，然后再来就是4，再来就是4糟了，连在一起嘛，之后再说好了。那为什么我们把它分成一个一个的主要是因为它还是有磁力上的分别，除了它的刚刚讲说2乘多少3乘多少，那后面那个数字就会是它的厚度有的是2乘1、2乘2、2乘3，或者是3乘1、3乘2、3乘3另外一个就是它的磁力的强度，所以我们会需要类似像这样的盒子来去分别去看它是每个人的放的方式不一样我没有去做一个记录，因为我有自己喜欢的这个知道的记录的方式所以你会看到说最右边最上面这个是最长，这是3乘3的也是最强的，这个磁力是最强的这是我记得应该这是 N55的吧。好，讲到磁力的部分，我们都会提到一个 N 开头的数字这是3乘1的，所以3乘1或者3乘 0.5 了。对，有些你可以这是有些2，我把它放在一起。通常2因为放不下，我没有特别再买，所以我是用一些小的把它放在一块。所以我们如果听到磁力的话，通常会听到几个数字，就是 N 开头的数字N 开头数字通常是从 N35
目前最小的数字我们听到大概是 N35 一直到 N55， 那中间大概是 N35、N38 比较常见的 N40、N45、N48、N52 跟 N55。现在我大概用到最多的用到最强的应该就是 N55 啊 ，N55 这个像这个就是 N55 的一般来讲，你 N55 比较不会用在三阶上面比较不会用在三阶上面，因为磁力太强了用在三阶上面通常会用大概是这个35、38，最多用到40吧最多用到40。那为什么会高阶会需要比较强磁？因为它会带动的它的元件带动的零件比较多所以还有一些你改磁不是每一个人都会去改，像你不一定每一个人都是改这个魔域或是改干源的干源那其实它做的都还蛮不错，蛮滑顺的那所以它可能不需要太强力的磁铁，其实就可以达到你想要的一些效果，比方说自动回正等等之类这是磁铁的部分。所以那讲到磁铁，有人问说在哪里买，当然你也可以在一般的魔方店会买得到。然后第二个，你也可以在类似的那个模型店你也可以买得到像我是比较喜欢在纯磁铁店去买我去纯磁铁店去掏东西。那因为当然你除了磁铁以外，我们也知道说后来不是有在做这是磁环这是磁环。那有之后在实作的时候也会提到说有关于磁悬浮这部分要怎么去改造磁悬浮它当然也有它自己不一样的方式这个是我想要去改造，这个还没试，最近比较没空，我只是把它买回来各种不一样的 size， 想要看能不能替换掉原本干源某些型号的弹簧，这样弹簧叫 spring， 这个就我们通常通称为磁环或者是我们叫 maglev 有吗？磁悬浮，大概是这样。好，这是磁铁，这讲了蛮久的时间。好，再来我们讲工具。其实工具我们可以看到，我现在讲的会是有2代的工具。我们先讲第一代工具好了。我第一代的工具都是手动工具，对那手动工具当然是就你可以看到这些都是我手动的工具。这一定要的当然是螺丝起子螺丝起子其实尽量也是型号多一点粗细的各种都要有。其实其实一字起也是有时候会有需要的那当然你如果他们有些魔方或是你买魔方会送超多的，有的没有的，其实会有很多啦，但是那个比较不好操作，你可能要找一些比较顺手的这些螺丝起子这是当然是必要，你要把它转开嘛。当然也知道说最近出了魔方有很多是它已经固定的那个轴距，也不能讲固定就是它的轴距已经不是用这个螺丝来去做调整，这个我们在后续的影片会跟各位说。今天我们讲工具就不讲太多这些事。好，这是我第一代的工具然后还有几个东西一定会用到，当然是这个美工刀，普通美工刀就可以啦。但是因为常常会用到一些胶所以这个刀片也是常常需要换另外也很好用的就是这个笔刀笔刀我有非常多支，对，然后常常也是需要换刀片。这个在放磁铁的时候相当好用。
尤其是那种高阶的魔方。另外就是小的尖嘴钳跟斜口钳，这个也是会用到，相当建议的一些东西。再来因为大概1-2年前都会问，有网友会问说为什么我挖那个洞可以画得那么平滑哦？其实主要还是因为我有用锉刀啊。你看，我这锉刀都已经用到它后面的部分，我都要用这个缠起来，你就知道其实使用的蛮过度了哦。对，这个现在已经比较不少用。我跟各位介绍，这个都是我第一代的工具。不过第一代工具还有一些是有在用。再来就是讲镊子哦，镊子也是一个必要的东西哦。尤其你在组装高阶的时候，有时候像我手指很粗啊，有些东西其实不是很好组装哦，就会需要镊子。镊子建议不要用这个，我之前有买过塑胶的哦，塑胶其实不是很好用哦，不是很好用，所以尽量是用金属的。那金属的我又比较推荐的是这种无磁的。什么叫无磁的呢？就是我示范一次给各位看一下。一般正常的这种哦，我们磁铁是可以吸它，所以你有时候我可能要把一个磁铁去定位的时候，它就会吸住，其实也是有点麻烦啦哦。那当初我在买这支的时候，我看到的是防静电，不是防磁，所以其实我这2支是买错了，不过也还 OK 啦，还是其他地方可以去使用。我在夹其他的塑胶零件的时候还是可以用。那这一支和这一支，你看这个就是可以直接去夹它，放开都没有问题啊。这个它完全就是没有磁力的不是没有磁力，它不会受磁铁影响的所以要去买这种我目前看到的就是 Batas 看说它有各种的头所以看各位要去哪里买，其实都可以，都可以。好，这个就是我第一代的工具这是我第一代的工具工具其实反正大家在使用第一代的工具的时候，要特别小心的是手指头就常常会受伤常常会被像这个很尖的常常会刺到。对，各位在改磁的时候一定要特别小心特别小心。如果有一些手套或指套的话，可以使用。好，那再来跟各位讲一下，我第2套的工具。第2工具是这个，螺丝起子。你看这个，它就已经具备这么多的螺丝起子所以各种大小的头，然后你要买的是这种比较精密的，而且不要让它转动太过于快的这种电子的这个螺丝起子电子的螺丝起子，什么牌子都没有关系，就你可以选一个你喜欢的牌子选一个你喜欢或是买得到的牌子都可以我还买了另外一个牌子，这边可能各位有看到是这个，对这个各位就不要购买。为什么不要购买？是因为它过于暴力它的扭力太大，这扭力实在真的太大，所以你在使用上的时候很容易不小心会破坏会不小心破坏你的魔方所以是有点，或者是让你的这个螺丝滑牙不是说它不好，只是说它不适合在魔方改造上面，对，所以可以用在别的地方OK， 这是另外一个必要的东西。
那再来一个2代，我以前钻孔，我刚刚有说，我钻孔原则上都是使用笔刀来去做一个钻孔动作，做钻孔的动作。那用这个做钻孔的动作，缺点当然是慢啦，但是优点是它可以做非常细部的控制，非常细部的控制，可以做到非常精准。那这个当然啦，如果你真的要用电动工具的话，我会比较建议用这种磨刻机。那磨刻机你要记得还是需要买一些配件啊，比方说它的像这个头就属于这个3mm 的对啊，这个游标尺也是非常之重要，等一下我们会提到，我们可以稍微给各位看一下这个就是它大概，等一下我们把正确放在这边，大概是最前面这边大概是2.87左右，因为你这样装完孔，加上你有时候用力啊，或是把那些材质挤开，有些东西是3D 列印的嘛。那挤开差不多就已经是3mm，就可以塞进你那个3mm 的磁铁。那有人会想说，那如果是4呢？4原则上就是一样用3把它稍微画一下但如果是2的话，就这边你看这边我有买2的，对，这边这个就是2的。对，这个2的使用上就要非常小心了，因为一失误就一去不复返了。那其他的部分，那这些东西是做什么了之后，我们在使用上还是会提到UV coating 的时候会用到。好，这个是第2代的工具。现在如果真正在使用的话，会使用这些东西。这游标尺是必要的因为如果要改词，其实我们都对中间，不管你叫它球轴，或是叫球心，或是叫轴心，或是叫心词，不管这个是非常重要的一个东西。我们要去量测，不管磁铁之间的距离啊，或是轴心之间的距离等等等等这个是买一支好一点的、精度高一点的尺是必要的这个游标尺，是必要的，建议各位一定要买好一点。好，再来有2个东西也是必要，一个就是因为你在处理的时候，其实会出现蛮多的碎屑需要去做处理，尤其是你在做完这个磨刻动作的时候，做完这些磨刻动作的时候，其实你这上面有时候会有一些碎屑，不管是有时候会有粘胶，或者是有时候会有那个塑胶的碎屑必须要尽快把它处理，要不然你在下次再钻下一个洞的时候，它的洞的大小就会有问题。对，所以这个一定要特别注意，一定要尽快清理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事。再来就是这个座上型的吸尘器，这也是几百块钱的东西而已。所以这个也是非常好用，在座上型使用。好，再来我们要讲必要的东西就是粘着剂。粘着剂的话，瞬间粘着剂有非常非常多啦，我们就常称为3秒胶嘛。我比较常用是这个3秒，我用了很多种，但我后来觉得这个3秒胶还蛮好使用。我的建议是，因为像这个粘着剂有好几种型号，一个是155吧，好像260跟330，然后它也有分这个比较稀的，像这个就比较水一点，然后330就比较浓稠一点。我的使用的，因为330已经用完，我有一阵子没改，它很容易干，所以这个瞬间粘着剂千万不要买大罐的，尽量买小罐的。我这个是因为那时候我就觉得我会使用量很高，可是前阵子太忙了。其实你要买小罐的，虽然它比较贵，但你如果
长时间没用，它很快就干掉，其实是不太划算的哦。所以我会买一罐稀的，买一罐浓稠的哦。之后在实作上会有不同的地方会用到不同的浓稠度哦，不同的浓稠度哦，这个也是必要的。对，不然你要用什么粘嘛，对吧？哦，所以这个是必要。那当然有人会用其他的习惯粘着剂，这个没有问题。然后保养胶，跟各位讲，你就不用买了哦。这个是我之前买来，其实都没什么用到。其实，我个人认为是在改词中间几乎是没有必要一个东西哦。这个是跟各位讲，就像刚刚那个一样，没什么必要。然后这两个东西是让各位可以更精准的，这个叫点胶器啊，或者是我们叫点胶瓶，因为它的这个出胶的口比较细哦，不像那个，所以你其实可以再买小一点，这应该是30mm 啊，30mm 可能还是太大一点哦，太大一点，可以买小一点，那一次放进去一些，即使是堵住这个就丢掉就好，这一个大概3-5块钱吧，对。这个原本是用那个保丽龙胶的啦，对，但是应该也是不需要，就有类似像这样的东西可以使用，或是用针头啦，这个以后会用到在不同的情境。还有一个必要的东西是这个大家都知道是魔方三脚架啊，魔方三脚架。那这个魔方三脚架通常用来做什么事情呢？通常用来粘我们的这个脚块的时候，脚块的脚齿在粘的时候要让它放着。那为什么要说要用奇异的嘞？奇异其实我以前有非常多个，但是后来我都送人了。其实它的这个口比较小哦。如果说你当然你只改3阶，你不会有任何感受，因为其他像魔芋的什么也都可以用，因为我大概有几百个吧。对，但是我的奇异只剩就这8个，但你如果有改7阶，你就会知道，你如果放在魔芋的会掉进去，但是奇异的是还可以放哦，还是可以放。对，所以这个也是必备的东西哦，所以至少要8个。那为什么8个？因为它8个角，对，至少8个，尽量让他们都在同一个时间干嘛，所以。原则上大概就是第一次初步的介绍应该是先到这吧，就所有的东西必备的大致上应该都讲到了所以当然啦，如果有这种小盒子也是 OK 啦，那这个小盒子主要我也是拿来放其他一些小东西，或者从其他地方拆下来的像套件啊，或是它的轴心啊，或是有一些实验的这个套件啊，像这个就是5阶的轴心，像这个就是针头啊。OK， 好，今天原则上就先讲到这儿吧，不然这个影片有点太长。OK， 那我们就下集再见啦，Goodbye。